你们喜欢我身上这一件背心吗？空气背心法则，疾风过境，身无负担，高能糖果配色，狙击视网膜，甜度拉满的跑者荷尔蒙。这件释怀鸟的马拉松背心，汗水蒸发战术，半枚鸡蛋的重量，穿上比脱下更自在。跑步是孤独的狂欢，懂你的每一寸皮肤的呐喊，轻若无物，快意自成。男生女生穿都很飒哦，拍起来！